就大师的天赋了，真的是太变态了。做了，然后综合一张，这是人神鬼理之类的，鬼啊，他神坛的嘛，我就是人。
他为什么要跟你一样呢？对呀、他打都爆掉了，不够暴力啊！你早知道会这样，是，好开心啊！我觉得人世间真的很自由，这有让人世间，哎，以后就这样了。